本期带来 AI 生成音乐音效工具 Stable Audio Tools， 它可以通过提示词生成各种音乐或者音效，下面展示效果。使用方法也很简单，首先进入 AI 应用帮平台，找到 Stable Audio Tools， 并将一键启动包下载下来，下载之后解压。这里有2个一键启动。如果是20系及以上支持半精度的显卡，双击这个半精度生成速度更快，其他显卡双击单精度稍等片刻，会在浏览器中自动打开操作界面。填写提示词就是填写需要生成什么音效或者音乐，比如 drum beat 鼓点。负面提示词填写不希望生成什么声音，可以先填 noise 的噪音，避免生成噪音。调整生成音乐的时长，目前软件最长支持生成47秒。最后点击生成，生成结果位于右侧，可以试听。没什么问题，就点击右上角下载按钮，保存到指定文件夹。感兴趣的可以自己试一试。更多 AI 应用收录在 AI 应用帮平台中。AI 应用帮你用 AI。